失火了，车子里面着了。在里面有多远啊？里面大概有30公里的样子。是货车是什么？有货车有小车。里面着了。啊。爆炸了。哦，车子爆炸了。我们是第前面的第一个车，刚好。啊，这刚好倒过来是吧？然后往后倒，我们跑出来喊。哦，谁倒是我往贵州方向，昆明到贵州方向，里面隧道里面失火，梧桐隧道，里面不知道着了几辆车，看到没有？堵的都是车。失火了，浓浓大烟。昆明的往贵州方向，梧桐隧道失火了。往贵州方向，昆明到贵州方向，里面隧道里面失火，梧桐隧道，里面不知道着了几辆车。哎，一辆车就这么烧掉了，跟家人两个人没抢得下来呀，烧得太快了。我靠嘞！啊，壮观壮观！笑死我了！这消费纠纷，谁能传？消谁能？太没有道德了，是吧？那雷军说过一句话：优秀的企业赚主力人，是吧？伟大的企业，优秀的人，你看，
大家为什么来到这里？坐一会儿，坐半个小时、一小时。我觉得我们就要在这里谈，现在立刻马上把这个问题。你是店长是吧？不是不是，我们店长，我们这有店长，我是这个城市单元的这个负责人。就是你比店长还高一级别是吧？我们今天知道这个信息，我们就在里面。把你们最高的级别的人叫来。啊，我看进去，我跟你妈妈去对接。那你帮我拍个照行吗？我们先拍照。你们把对，我希望如果您解决不了，我希望您能够把我们现在的诉求，包括现在整个门店的一个情况。反过来说明，谁来给我解决问题，让谁来解决问题，对不对？我们不制造冲突，对不对？我们只要把这个事情解决掉，就很周全、很简单，可以说是吧？因为是这样，如果不制造冲突，我们还是和平的去解决。对，但是没有，但是没有。您像二三晚出来的时候啊。还有最起码的一个，我们这个东西免费去换芯片，我们前面说前面，二四款出来，您看有什么呢？什么都没有，就草草的结束了，是不是？你先拍照，先拍照，先拍个照。好，我要自己拍。哎呀，我要拍照。抖音开直播了。是的，您可以记录一下，我们没有别的，我们根本没有别的，我们在乎就是我们自身的钱。现在钱这么好赚，我们花钱去买这么一台车，结果享受了几个月，哎，幸福马上就出来了。您说，哪有一台车一年出三款呢？啊，三次同堂啊，是吧？没有吧？是吧？可能这话说的很难听，对不对？但是，过来也要。是我啊，他回是我。电脑被操控了。我的天哪！电脑，你看，远程操控。安姐，你什么情况？他的电脑被人操控了，一直在动。赶紧发个朋友圈。你无形退出来，你把无形先退出来。不行不行，你先用那个。退不掉，退不掉。怎么退不掉啊？无形。有百草之王美誉的人参被视为长生不老的上等补品，在韩国出产的高丽参含有活化机体作用的多种有效成分，可增强免疫力，使疾病无法入侵，被称为万灵补品。高丽参分野生与栽培两种，由于加工方法的不同，入药用的人参又有生晒参、白参、红参等不同的成品规格。玄宝黑参口服液以100%韩国优质六年高丽参为原料，根据朝鲜王朝医学宝典《东医宝鉴》记载的九蒸九铺方法纯手工制作而成。高丽人参含有34种人参皂苷成分，远高于西洋参和三七参。另外，人参皂苷 RA、RF、RG3、RH2 为高丽人参独有的成分。经九蒸九铺制作后的黑参，燥火性质进去，一年四季及任何体质人均可服用，解决了人们长期关注的吃高丽参上火的问题，提高了有利于人体吸收的多种有效成分的含量。其中有免疫抗癌作用的人参皂苷 RG3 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，人体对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苷的吸收率高达80%以上，是红参的6倍多，是白参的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JY2024 即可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